世间的话都在勇敢的歌唱，超越一切，穿梭时空，带来光亮。啊，夜空中闪烁的星光，是我们汇聚梦想的光芒。出发吧，最天使挥动的翅膀，只有相信世界充满希望。最美丽的花，用生命散发希望的光，叶落里带你爱的力量，寻找心中另一个自己。我是萝莉，是一个有生命的娃娃。没错，只要和主人缔结了契约，我就将拥有生命，主人将拥有魔法，成了夜罗莉战士。好不容易找到主人的我，竟然被一个宅男带走。他发现我是有生命的，就要抓住我。为了救我，我的好朋友一个机器人玩具铁皮保护了我，但是他却被抓住了。好可怕呀，谁能救救我呀？看来我们不亲自出手是不行了。果然是那些黑暗的人类。这么多人欺负一个人，就让我们放大他心中邪恶的种子，给他力量吧。嘿，让开点儿，小不点儿。太棒了，好强的脚力！耶，好厉害！什么？王默，你那是个电动玩具还是什么？我怎么觉得不像电动的？人家才不是电动玩具，是夜罗莉仙子。你怎么不躲起来？一时大意了，不过他们两个不像是会伤害我的坏人。他在和娃娃说话，我是不是在梦游？哎，舒言，你掐我一下。不，看起来是真的。世界上存在很多无法解释的现象，其实只是人类智慧不够。你们好，我是萝莉，是个被魔法变成娃娃的仙子。既然知道了我的秘密，我们就做好朋友吧。放心吧，你的秘密我们不会告诉别人的。王默，你好酷啊。我们的朋友铁皮也是有生命的，可惜被这个坏人抓住，还要伤害他。交给我们吧。真是好人。主人和哪个比较好啊？别闹了。你抢了小妹妹的玩具，还要恶人先告状，这种不道德的事我是不会原谅的。看来我得路见不平拔刀相助了，不如让我们助他一臂之力吧，怎么样，黑香菱？当然好啊，就让我来给他力量吧。枯萎的花朵，满人荆棘吧。绝望的阴影，化为力量吧。夜罗莉魔法，枯萎的花朵。他的样子好奇怪，我的心口他竟然变成了怪兽。主人，这是夜罗莉的黑魔法，
我们的魔法会引发被施法者内心的力量，善良的内心就是光明的力量，邪恶的内心就是破坏的力量。只怕是其他人使用夜幕令魔法给他磨砺了，引出的内心邪恶力量。女王的法术果然不同于店长，力量果然强大。哼哼，去吧，取得胜利吧。竟然利用别人的伤痛，黑香菱和风影煞是深刻着伤痛的可怜孩子。既然如此，我也不能再等待。茉莉、亮彩，我将消耗我的元神，赋予你们暂时的生命。萝莉和孔雀的主人还很弱小，我不能让他们独自应战，不得已只能这样了。你们的生命只能维持一个小时，不然我会元神耗尽而死，所以你们必须在一个小时内找到合适的主人并缔结契约，获得真正的生命和力量。相信你们，店长放心吧，我们火速出发。
茉莉，你看，这是，看来他们是善良的人。那我们就选定他们为主人吧。男孩子做主人，我不要。没时间挑三拣四了，我们必须在一个小时之内缔结契约，不然店长就有生命危险。这种紧急的危险法术不能随便使用。我们快飞下去吧。你看，那是……哎，你们好，我看见了你们善良的心。哦，会飞的娃娃好帅啊。你们和王默的娃娃一样是活的，我们是叶罗丽仙子。你们可不可以做我们的主人？我们做你们的主人？无法想象。我们男孩子要玩娃娃呢。没错，不是要你们玩娃娃，只要你们成为我们的主人，并和我们缔结契约，你们就可以获得巨大的能量，成为叶罗丽战士啊。战士挺酷的。等等，你怎么知道他说的是真的？只要你们成为我们的主人，你们就能打败那只怪兽，保护你们的同学，你愿意吗？没别的办法了，就这么办吧。我们愿意。太好了。
也是叶罗丽战士？没错。靓仔，茉莉，萝莉，孔雀，孔雀，你们也找到了好主人，太好了。怎么着，唱着你们人多呀？居然来了这么多。亮彩和茉莉也来了，还和两个男生缔结了叶罗丽契约。虽然他们八个人，不过主人，我们两个联合的叶罗丽能量一定大于他们。就让我们好好施展一番，也让他们见识见识我们的强大。也好，以后就没人敢小瞧我们。准备好，我们上。是主人，让我给宅男再加把劲儿。叶罗丽魔法，宅男怪，打倒他们！和我们较量的人又在给他注入叶罗丽能量了。没有缔结契约的普通人类身体是承受不住这么大能量的，时间久了，宅男会有生命危险，必须尽快把他变成正常人呢。我们也加入战斗吧，萝莉，我们上。孔雀，我们速战速决。叶罗丽魔法。魔力魔法，释放心中另一个自己。让我获得真善美的力量。除世间邪恶，哼！叶罗丽仙子要净化你贪婪的心，去除不属于你的能量，返还正常人类。舒言和剑鹏成为了新的叶罗丽战士，他们能打败注入了黑暗能量的宅男吗？